如果你拥有像侦探福尔摩斯一般的敏锐观察力，如果你在旅行开始之前总要把目的地的历史了解到透彻，那么你不难发现，丰原夜市呢都藏有自己的秘密。举例来说，因为身处在了慈济宫的东侧，所以它被称为了庙东夜市。而今日的主角葫芦墩观光夜市呢，则是因为丰原的旧名就叫做葫芦墩，所以有了这个名字，聚集了台湾各地风味的小吃，结合了小型游乐场，在葫芦墩夜市里头漫游，有的玩又有的吃，为你在丰原逗留的夜晚增添不少的乐趣。